手拈来，而不是都没有放在脑袋里，然后说哎呀我要这件衣服要那件衣服，要了一柜子的衣服一件都卖不掉。你看能够好卖的专柜，他就这么多衣服，他就是能卖到那个业绩。好，所以其实重要是你的脑袋有没有把东西吸收进去，不是你要这个要那个要很多，结果都没有办法卖，是没有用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这个古董色系，还有呢，我们这件也是我们比较新的一个组合方式。我刚这件哈，这个颜色我称它为肉桂色，哈，像不像那个我等会也会介绍那条裙子，像不像我们放在那个 cappuccino 里面的肉桂粉啊？千万不要讲咖啡色哦，它不是咖啡色哦，它是能让你的脸色非常柔和，它有点像日系的颜色，它会让你很典雅的。那这也是我们比较以前没有用到的颜色，然后我们这样搭配漂不漂亮？然后你再拿那个条纹的腰带，那组咖啡条纹的腰带，我们拍照的时候也是这样搭配哈、哦。这样搭完了是马上年轻，而且这个线条，这个裙子的线条，你们都可以让魏香穿，她的年纪层穿起来非常漂亮，因为很修饰，这个线条很修饰。所以这个腰带以及，所以今年我们这个腰带，我们有各色的腰带，你们都可以运用，千万不要再跟我讲说啊，客人说都是宽的，都是大的，你可以去用腰带来改换它嘛，客人不改，你可以改，好、哦，所以说这个腰带一系。这 马上就混融在一起了，它不叫混搭，它叫混融哦。啊，那如果说我们今天不要系这个腰带，我把这个蓝色的鞋子穿在底下，你把那个蓝腰带，这样是不是又变得更年轻？一个是典雅，一个是时髦，完全又不同的味道喽。同样的两件衣服，啊，那好，我们不要搭这个裙子，我们就这个，啊，我们搭配到这个牛仔裙上，再加上那个蓝腰带，来来来，蓝腰带过来。这样漂不漂亮？也很漂亮吧。它也不过我从刚刚到现在就是三件衣服在那边混，可是它就已经完全就不同的味道都出来了，哦，好。所以今年有很多的附件跟你们去，让你们去玩，让你们去使用。那古董色系呢，讲完了啊。其实这也是我们讲的古董军时尚的新意，它有带了一些古董的这种颜色，像这个也是肉桂色啊，这也是我们刚刚讲抽折的布料表情。那我这件在做的时候，我都可以跟你讨论，其实我个人是很喜欢这样线条，可是可能会比较受限吧。其实我们后面是有开一个叉，那也可能可以把它做的比较 A line 一点，然后跟你们讨论一下。其实这样穿搭很漂亮的哦。那业务部他们也会有反映到说，可能腰头这地方是不是会受限哦，那可能你要跟你们讨论一下。我个人是觉得，我看魏香穿她也是有点肚子，那并不会有那种感觉。其实现在带一点点，不要太大的高腰，一点点带到是很时髦的哦。那像这样的搭配也非常好看，非常年轻时髦哦。那今年我们的球鞋啊，我等会介绍，这也是我们今年销售的球鞋，撞色的球鞋哈，也很好搭配。那我们再来介绍的就是典雅色系，这个色系我们好像都没有出现过哈。那这个颜色呢，我称它为 tone and tone color。 什么叫 tone and tone 呢？就是同样的色系里面深浅不同的变化，哦，同样的色系深浅不同。像在这个色系里面呢，我称它为水墨画中的一抹蓝灰色的云彩色，哦，很美，很带有诗意的颜色，哦。那这样的颜色呢，我们就采用了一些纱网，比较浪漫的这些布料，还有带一点透明感的这种丝光麻，这也是压折的同一个布料哈，它带一点光泽感。像这个就是一个长裙，很简单的 A line 的长裙，所以什么身材都可以穿。像这个裙子搭配我这样的上衣，搭配这样的上衣都很 OK 啊，不见得一定设定在这里。这个就是说要用混搭的想法了，哦，混融就是说你们在搭配的时候，它就是这样子浑然天成，就是这个颜色。那你们在展示的时候，你们就可以这样展示。然后混搭是你在介绍客人的时候，你可以用混搭的方式。好，哦，那像这里呢，也是丝麻的颜色，哦，它也是这样浑然天成的一体的颜色。那我们在拍照的时候，像你们还可以有这个裤子哦，它可以这样同样一组，哦。就可以同样一组的搭配。